在自然界里生存压力越大，处在食物链底端的动物，在活下去这件事上反而会花费越长的时间。比如大草原上的狮子，它们一天有16到20个小时都在睡觉、休息、晒太阳，而真正用来捕猎的时间只有4到6个小时。只要它们成功捕到一次，接下来3、4天都可以不愁吃的。但是草原上的食草动物就不一样了，每天长达8到12个小时都在吃草反刍，不断的赶路去寻找更安全的草场和水源。与此同时，它们还得随时提防捕食者。对食草动物来说，真正休息的时间少之又少，而越是处在生存压力大的位置，幼崽阶段时间就会越短。比如牛、马、羊，它们降生以后毛干了就得自己跑，留在原地的代价就是被捕食者吃掉。再比如猫狗，幼崽时期大概3到6个月，长大后再学习捕猎。而处于食物链顶端的老虎，会把幼崽带到2、3岁，用更长的时间来教它们学习捕猎技巧。哪有什么所谓的从容慵懒，只是因为它们拥有极高的容错率罢了。